我们现在在哪里？这里停车场，顺着河流往上走，看能走到哪里。到双流瀑布。大家好，我是吴，今天来走位于屏东狮子乡的双流国家森林游乐区。冒出了地下水，停车场在这，现在走到这里双流桥。然后顺着这条一直往上走，走到瀑布，沿着这个溪流往上走。你要去哪里呀？对，街区要10分钟。那是沿山步道。啊，沿山步道。嘿，你走错路了。哦，很多蝌蚪科的种子，这叫青冈栎。青冈栎的果实，这有不同种的。这树下很漂亮。榕树、岛榕、白肉榕、蝴蝶幼虫的食草植物。这条步道我们是走往瀑布的方向，然后是顺着这条溪流往上走，它蛮平缓的。为什么叫双流国家森林游乐区呢？因为它旁边这条溪流就叫双流溪，然后这是双流溪的坝体，做一个缓冲水流的河阶坝，免得它冲刷得太严重。沿双溪步道这一段会经过这个河流，所以要走上面这个跳石。如果大雨来，水流可能就会超过这个跳石了。水好干净，一定有了，多少？波光粼粼，水质非常的清澈。白龙步道还是要爬坡。哦，要经过那个溪流了。这里很美，很开阔，很美。经过这2段的河流之后，就可以找到厕所。这里也有沿山步道。哇，小瀑布，山上的水流下来的。双流瀑布目前走起来这段路线一点也不累，几乎双流溪往上走都是土径，铺着一些碎石子，非常好走，路径又宽敞，根本没什么坡。
这棵树是台东漆，它的树枝可以当作天然的油漆涂料。双流森林的特色就是有一些落叶树种，像榕树科的，然后这些森林呢有一些支柱根跟干生花，每年的10月到4月可以把东北季风的水汽拦截。哇，这段河道宽阔又漂亮，水质又干净。断下来的孙悟空在那边，感觉他那个头是外星人的头，也可以说是那个悟空的头。所以那石头应该是从这里的山上，或者是它旁边那块大岩石断下来的。这棵就是大叶山兰。终于遇到第一座桥了，这里。它是经过双流溪的一个支流。过了溪，很快就遇到一座观景平台，上去看一下。这 view 更好了。可以看到这2条河流的汇集的地方。经过刚刚的观景台之后，这段步道开始有一点阶梯。这里开始有一些坡了，应该很接近瀑布了。我听到水声越来越大声了。步道湿滑，注意安全。这段下去就比较窄了。已经走 2.5K。碰到一段之字形的陡坡，最后这段稍微有挑战性，它因为就是一个之字形的步道往上走。刚刚遇到了2位哦，他说大概还有10分钟，在之字形步道那边。这一棵树木所形成的支持根就是气根，是一棵榕树哎。听到瀑布的声音。哦，下面有一座桥，到了这座拱桥。哦，要在这里盖这座拱桥不容易啊！这些石材怎么运上来？难道它还有一条路吗？哦，这里有一些跳石啊，可以看到这个溪床的状况。120公尺，走了。剩下最后的120公尺，但是还有一点阶梯。刚刚碰到2群人，然后我都问他还有多远，都10分钟，然后走了一段路，
另外一个又告诉我10分钟，我说就那么多10分钟。对啊，那里啊，你还是走到了，不错。你怕被我嘲笑哈？有始有终的乌大，还是走到了瀑布观景台了。最后一段阶梯，乌大正迈向瀑布观景台。到了，刚刚都没听到声音。双流瀑布，哦，走了大概将近3公里啊。双流瀑布位于内文溪，它是接近内文溪跟双流溪的汇流处，瀑布高度落差25公尺，所以这里会产生很多负离子啊。周围树林也会有很多芬多精。回程咯。还听到夏天的蝉声哎。刚刚经过这段是比较辛苦一点的，就是整条步道里面稍微有一点难度的，因为就是上坡。哦，终于到平缓的路段了。再就慢慢的走下山就可以了，偶尔穿插的木栈道，还有一小段阶梯。这边很多它的根，蛛网状的根，哦，是岛龙之类的，雀龙之类的。已经快接近刚刚的观景平台。2层楼的观景平台，山芙蓉花开了。哦，这整片都山芙蓉。哇，连环屁，乌大的连环屁，刚刚有录到，就是他握手，还在笑。乌大的连环屁还不承认。待会我们从这里上去，走一小段到阳光草坪这段的沿山步道。这里走上去，往上走就是沿山步道。因为我记得就是一条，这条是那一条，这条啦。要看到桥的位置。对啊。就是这里啊，这里沿山步道，旁边是一座桥，一条溪哦，一条它的支流往上，待会会经过这座桥，绕上去，这段几乎没有人，我喜欢这种感觉，有秘境探索的感觉。已经脚开的乌大，不错呢，快到了。我觉得这比较有挑战性。有一些石板哦，这些石板排得好整齐哦。对啊。哎呀，
踩到狗屎哦。我曾说过，我对吊桥特别喜爱，可以居高临下看着西床。还不错呢。沿山步道最后一小段，很好走哎，还要爬一段陡陡的阶梯。乌大傻眼，原来还有一段阶梯。傻眼猫咪，没想到最后这段还要爬坡，没有了，到这里而已啊，绕下去了。那我们走这小段沿山步道，因为这段比较有起伏啊。走这段不要太靠坡坎啊，这段就是比较有秘境的感觉，右边就是坡坎了，所以它旁边都是这些绳子所编织的一些围栏。因为那个步道的名称有个3字，吓到大家了。你有觉得很难走吗？大家会想到说，既然有好走的，我干嘛要走难走的呢？到了草坪了。好，是游客中心、服务中心。我们今天，屏东狮子乡的双流国家森林游乐区所走的双流瀑布步道与沿山步道行程就此结束。我是雾，我们下次见喽，拜拜。走完双流步道与沿山步道，我深深觉得沿途溪流清澈，森林茂密，路线轻松舒适，又充满自然景观，是一趟令人身心放松的疗愈健行。请继续关注我下一次的探索。